就懂，你们根本在谋杀摄影师嘛！我下来，我真的觉得我人缘很差，我心心震动。这群人真是创意十足啊！在他的功劳。我出去外面门进来，看到整个房间都变了。在那边的时候，然后我整个就是想说不要过来。道具组要怎么用？解说一下。是一人掏一件，然后把它本来呢，香港来朋友，我本来之前有在大创找到就是专门整人要用的，就是这边是开口，另外一边也是开口。可是因为那个东西现在绝版了，所以我们只好买了2双裤袜，到时候再套头。好，待会就可以看。不是你套头，你很轻松哦。刚才超快的。乖宝宝该睡觉了，我们2个上午刚好。两个人都看着。在干嘛？这样子顺便做到吗？像不像顺便做到？衣服是我障碍物。反正有2在想中没有被抓到的机会，很好。当事人不参与投票，看谁先被拔掉，那个人就再接受下一个。好，我们直接开始先套头。对，这是一场你们自己带你番外篇，凶狠一点。嘴硬。你要喜欢画字，我不知道嘞。没有人会画字，那是老梗。你看他。是有人车子没电吗？我们现在一个正极接正，看他们有什么反应。我们先把正极接起来。谁会绑？你还绑？第几？还找得高兴啊！想让我看我讲。3、5秒钟就开始了。4、3、2、1。公共垃圾桶。我是不是 OK？ 你就少试就好。好，看到谁吗？应该没有吧？我先问一下，有没有人有话想对某某人说的？电池有点不够力呢。你想对谁说？最多只能拼一下。或大或小，试看看。还有没有人有话想说的？我会放弃。你说。喂，加油！你可以。加油！要冲！还有没有人有话想说的？都没了吗？都没话想说了吗？开始了。假的，我是梅花一吗？你玩大很危险，好不好？你真的不适合。你玩大很危险。你玩游戏都会输，你有感觉到吗？他这样很容易退出比赛。你已经睡一整天了。坚定他坚强的信心。不管。拼，假装拼。我这个人就是这样。OK， 我相信你，就直接丢在这边排量出来 ，OK 吗？那第一轮放弃的请把牌放在这里。我靠！我靠！哇塞！哎，我想抽30。好，抽30，现在30。OK， 好，要亮牌喽。来，30，下面人放弃，放弃一样，不要再拿这个牌收走。1、2、3。花小正小，谁最小？你们3。哦，这很小，真的很小。谁打的？还好。叫你爸。
你们三个根本就是一伙的嘛。我根本就没放弃。safe，你们都 safe 了，都 safe 了。要说些话吗？我先发。3下，你要打几下？3下。那3下，你要打几下？这个已经几下？10下了。你打10下。You tucked me in, turned out the light, kept me safe and sound at night. Little girls depend on things like that. Brushed my teeth and combed my hair, had to drive me everywhere.